妈总统统江家欧乐姐对不对？等一下，等一下，现在是什么情况？民进党籍的副总统赖清德竟然要支持者帮国民党籍的前总统马英九拍手？马英总统当着希拉里马上自我介绍呢，伊安怎介绍呢？伊讲伊是台湾的总统呢。翻出过去马英九也曾说自己是台湾的总统，似乎转了个弯，暗酸马英九为了台湾 National Day 几个字不来国庆。大家看这一张嘛，2001年是谁当总统？他就是台湾啊，无暗头啊吃西瓜，半暝啊反省。马英九前总统应该看到国家的需要，面对中国的威胁，台湾朝野一定要团结，卖为了任何原因，当然无必来国庆日，咱掌声国家欢迎一下，好不好？不断要支持者送暖，希望马前总统回心转意，但马英九基金会透过声明要执政党不要跌割到蔡的胡乱牵拖，但现在似乎就连总统也希望国庆圆满。你听见了吗？在这里，我们可以容纳不同的声音。影片最后的双十 logo 下面不是之前炒的台湾 National Day， 难道是为了马前总统改成中文的庆祝112年国庆吗？文总说本来就有中英文两个版本，不晓得马前总统看完中文这版会不会比较愿意参加国庆。 TVB 新闻黄俊维、崔中群、文佳琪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